大家好，再起。安尼哈，我要 share 個 screen。Actually， 我已經講10 minutes 咯，點幾表，我這陣來參加，了得單呢，但我點早講了，我再去參。OK，但是感謝主為嘅機會，可是自己是嘅政府嘅Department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因為開始自己叫做 mental health 啦 ，mental health 嘅 research 個，伊要講到精神健康，了個一車 actually 一車阮不會人啦，也做人阮不會個個單我是基督徒，其他是天主教徒，嗰啲係priest， is nun， 了係有 Muslim。Unang Muslim parang kalang kaya Sikh ko Asian Sea， 所以愛聽到講啲那pare宗教，啲像我哋幫贊人精神健康，所以我感謝主有這個機會我問講哪裡也是揸到叫因做朋友，我讓慢慢啊團學因等因，所以我要 share screen 哈，我見那啲在對白時，恁必須我繼續在無確定中信靠咱的上帝 ，OK？ 你看這個圖啊。你若看過好，其實在啲嗰是希臘文啦 ，these are Greek alphabets，OK？ 所以你看就係 virus alpha 咯、beta 咯、gamma， 這個出名叫做 delta， 這種是2021其實開始了 omicron， 但是菲律賓個咱這種差也問題最 case 啲吧也驚人，看咱頂拜一啦，咱大家冇去驚死，有33千幾個人着，拜啲嘅時陣早啲。有8千個人着，所以你講係啦，哎呀，阮看來看去就大家人着，我也做朋友親人去着咯，其實我有淡薄咧無爽，無爽咗我趕緊點 ivermectin 吧咯，我袂了grabe所以這種常識也很好啦。但是我跟你講，雖然這個瘟疫你咱唔知影第時會了，但是我希望講咱親像阿伯入漢，咱有法通話靠咱的上帝。有人咧講我唔知影誇張是唔是咱，但是有一家人咧講有可能，這個 Omicron 是上帝聽咱祈禱嘅方法，因為你看全世界，可能美國啦，一日一趟嘅人着啦，所以講啲差不多全世界人着咯，下擺這個唔是 pandemic 咯，這個是叫做 endemic， 是講可能親像普通嘅傷風掃那點，無需要驚，所以咱祈禱唔係講常時下擺會變做安尼看上帝會應允無。但是我相信講自己打自己用藥會掉啦，但是也未掉嘅時陣，咱就創啥呢？繼續話靠上帝 ，OK？ 所以咱嚟看下，頭一點嗰個要講嘅是阿伯特潘，上下是阿伯特潘，自己唔是阿伯特潘，我等你講自己上是上啊。阿伯特潘個其實個意思出來是啲2166 BC，OK？ 咱這陣是2021 AD。所以個阿伯點是個以前嘅人了啦，了伊是啲多呢，伊是啲 Ur of the Chaldeans，OK？ 加入啲5年 ，OK？Sorry 錯掉 ，OK？ 你知影伊啲多試出來，就是你看創世紀11章27到31節，這個所在個也特別啦，因為其實這個 Ur。OK， 這個5年，伊是這個 seaport， 所以也近海個一近 Persian Gulf， 了伊也近一個 Euphrates River， 所以這個所在個是也發達，第一站嘅時陣已經也發達咯。因有咧創作，因 manufacture， 可能咧創物件，因有咧種作 farming， 因有 shipping， 哇，伊嘛就冇因有 shipping 咯，OK， 因有咧加物件，用準加物件咯個。但是其實個歐美嘅人講，聖經無也無一隻，咱有無所在位啦，唔捌看到啦。哇，感謝主！第1927年，你若看這張相，這個是一個英國嘅叫做 archaeologist， 因就是講，我聽到講 ，Oh my God， 阿伯入潘因講自己所在，我去因就是直切，咱冇想是切到，這個人是名做伊落要變做 Sir 咯，英國間等伊一個 Knight。等於 knighthood 咯，所以是叫做 Sir Charles Leonard Woolley。第1927年，差不多迄段時間個，伊才找到一個 Ur 啦，因去也塗骹到時陣個，也做物件出來，其中一個是伊畫咧，迄個是一個 lyre， 什麼是 lyre 啊 ？lyre 是可能 harp 個，可能嘅咧parang咧彈嘅個嗬，所以但是這個是 plastered form of a lyre。因看到迄個，你成個也著想我等陣看下。
代表讲圣经是真的，圣经所讲的拢总是真正，因为咱有证据。哇哦！因去找到一个压出来了，一个是一个因的圣殿，因是叫做 The Great Ziggurat Temple。因點這陣個一個是佇倒落呢 Iraq， 下擺咱after pandemic，你愛去看，你就去 Iraq 嘅所在，看 Dikar Province 啊。Tapos UNESCO 將自己嘅咧 World Heritage List 講，因為自己是也萬代古嘅物件，也好保存咧，所以啲 World Heritage List 自己是2.67個，因已經定出來了。OK， 了你個看下，這個是一個。找到也做什麼呀 ？Royal tombs， 可能講啲嗱去埃及，入埋啲嗱去揾啲，等你看 pyramids，OK， 就看到個位往咪因嘅法老去帶咧什麼所在，自己所在這呢段個其實個因就是咧帶因嘅往掉因嘅方向啦。OK，the royal tombs， 伊也是找到也做安尼啦。所以感謝主有 archaeologists 證明講阿伯日潘徛所在。OK， 伊往咪伊試出來是啲 or，OK， 伊徛這個所在，城市有影，城市有安尼嘅一個所在。但是個這個是 part of the， 這個上是 part of the ziggurat。頭頭嘛，我等你看一個聖殿個，是其中安尼，因為可能我哋長城嗰啲我能行嘅啦。但係其實個這個 ziggurat 個好，因是你知因是咧拜什麼無？因是咧拜一個 god 叫做 the moon god， 就是月亮嘅。神叫做娜娜 ，OK， 所以這個是個是咧拜娜娜嘅啦。所以你若看聖經個其實阿伯特潘往咪是拜我上因嘅家庭。你看約書亞講，約書亞14章第2節講，約書亞對證明個明講，耶和華講，古早時你嘅列祖就是阿伯特潘嘅老爸提拉，點佇大河迄邊侍奉別的神。So Joshua said to all the people, this is what the Lord says. Long ago, your ancestors, including Terah, the father of Abraham, lived beyond the Euphrates River and worshipped other gods. So 其實個往咪阿伯嘅潘是拜我上嘅家庭出來，但是有上帝跟好掉意啊！佢咱嚟看下創世記12章第1到第4節，上帝安尼講。耶和華對亞伯蘭講，咪伊名唔是亞伯特潘，但亞伯蘭，伊跟亞伯蘭講，你就離開你嘅本地、本族，恁老爸嘅家，點我所要指示你嘅所在去，我的確叫你成做大國，我的確要賜福予你，叫你嘅名為大，地地上嘅萬族，攏要因你得着福。亞伯蘭出合蘭嘅時陣75歲，你就去想下，你若看嘅第落尾個 English Abraham was 75 years old when he set out from Haran。OK， 我問你啦，你若是阿伯入潘個，你要創啥？你想下，你75歲。有啲講，哎咯，上帝我也老咯，我75歲咯。我相信咱家也最人已經70幾歲，有60幾歲，有40幾歲嘛，有人嘛80歲、90幾歲嘛是有，哇，我也歡喜哦。但是你想啦，假使你是阿伯入潘啦，你75歲，即上帝要叫你講，你要叫你對菲律賓個去別個國家，伊個無跟你講要去到咯，伊跟你講，唔使你就離開菲律賓，可能咱會驚吼，所以你看下，你話人講，我也老咯，我無要個耍咯，是你講，哎呀，無我點食菲律賓徛真爽咧，我無要，我食已經有生理，我也安定咯 ，OK。了因點樣已經有咧擺一家因家己嘅我，所以講我家己都有我嘅宗教咯啊，我做親人，我朋友，我大家去三八，可能我要耍，所以咱無愛離開咱嘅叫做 comfort zone， 我開始咱也熟咯啊。是你講，我也驚無必要，但係我去到迄個所在也最歹人咧，但係還是會食人咧，對吧？唔係人是會食人嘅，個 cannibals 對吧？是你講，伊講，但係我沿路行，即拄着賊打咧嚟夾我搶夾我，若去拍死咧。所以其實阿伯嘅潘國，我當也最理由啦。是你伊講，也講好耍出誒，我也最物件咯，對吧？真係可能你要耍出也艱苦，對吧？是伊講。你要你想啦，你若是阿伯嘅潘，你要種行恁某講，
亲爱的啊，咱都离开菲律宾啦。有啲无头一个要问是讲，干哪？咱要去倒落啊？第时啊，你说两种讲，讲就要去倒落上帝无跟我讲干哪？是上帝讲人啊，就是也咁可能吧？你要怎么去一个所在，你唔知影要去倒落啊 ？OK， 所以无简单啊！我跟你讲，阿伯就盼过去站过，伊伫无确定中，伊唔知影，伊头嘛唔知影，可能咱这阵啊。咱唔知影 pandemic 第时会了，咱唔知影咱第时有法通伫有法通加在出门，咱第时有法通加在找着咱的亲人，咱第时要去教会，第时要去怀囡仔，第时加在要去学堂，咱唔知影 ，OK？ 但是我问讲，亲像阿伯的盼，你知伊创啥无？伊就顺服，所以咱头一点嘛，加在头一点是咱就顺盼上帝的命令，咱就伫下来 obey God's commands， 因为你看阿伯点虽然175，伊讲啥？上帝讲你离开，伊离开啊，伊离开哈兰，地到达。你讲你不头头你讲伊徛乌，到底是乌还是哈兰啊？我跟你讲，我跟你 explain。您看哈，其实伊是徛伊。出生的時陣是 Ur. He was born in Ur. Okay? There are verses like Genesis 15:7. 創世記15章第7節，耶和華佢對伊講：我是耶和華，把帶你出迦勒地的我呢，為要將這個所在輸你為業。所以你就聽到我呢 Ur。而家是創世記15章第7節到頭頭嘛，我讀嘅是12章頭一擺，這個是15章咯。然後你講尼希米有講，你看尼希米講啥？尼希米呀，你是耶和華上帝，把競選也必然帶伊出到迦勒地的我呢，互伊改名做亞伯勒罕。So you are the Lord God who chose Abram and brought him out of what? Ur pa rin. Ur of the Chaldeans and named him Abraham. So ito lo, bago betang di ko si. So hindi na kwa siyang keng yasoy la, kaya na to ki genkyou siyang keng ko si udentay kwan hela. All the Bible books are connected. Di ko sige si New Testament, 書道行傳 Acts, 書地還講，當一日咱的祖宗亞伯勒罕佇米索波塔米伊未點給咱的時陣，榮耀的上帝恩伊顯現對伊講：你要離開本地甲親族，恩我所要指示你的所在去，伊就離開到了迦勒地人的所在，則去徛到了給咱因的老百姓以後，上帝將伊搬到恁現在所點的所在。So Stephen said, the God of glory appeared to our father Abraham while he was in Mesopotamia, before he lived in Haran. Leave your country and your people, God said, and go to the land I will show you. So he left the land of the Chaldeans, Ur, and settled in Haran. After the death of his father, God sent him to this land where you are living. Okay. So, kilita, apek dapan si titolo Ur e so zai, itan si ikikaw harang kwa tang din kwa jige teto. Din na kwa jige teto ko ho, din kwa hige di jia biang e te e ka hiao jige Ur, hige si ngoni, isi ka di hige so zai la. So, kisit ko, nan tao tama take ko, hige msi te it my hotel. Hige steady my hotel lo. 頭一個 hotel 其實個上帝嘅亞扎叫伊離開 Ur， 但是就去搞到咯去一個另外一個所在，像俾咱這陣知影嘅所在是迦南地，但是你看哈，你看伊嘅 green 色嘅 line，light green， 伊行到到哈蘭啲嘅地板頂個，其實伊嘅唔是因要去嘅所在，因去 stop over 啦。可是有可能因研究家講是安尼啦，阿伯勒罕個吼，要間因老爸講，把咱萬個擺在我上啦啦，咱嚟離開自己下咱個，因為耶和華叫我咱離開個，sorry， 咱就離開Ur，咱就去到一個所在，我也個唔知，到落巴表咱就離開了啦 ，OK， 所以因老爸聽伊話啊，因離開咧再去到一半，哈蘭，因老爸無買咯，嘅你若看聖經。
因老爸是伫荷兰死去，所以一旦因老爸死了，伊则个继续国行。你若看伊个 line 看落去，你看一个字叫做什么啊？迦南队。所以其實伊要去嘅是迦南隊啦，但是伊 stop over 是荷蘭，但係無關怎啊個好，阿伯葉漢有順服啦，伊順服，但是因為對因老爸一暫時伊 stop，OK， 所以我問過咱大家人叫阿伯葉漢上，雖然咱唔知影上帝要引帶咱要去，咱行喺自己道路，要去道路，但是我問過咱繼續啲下來話靠上帝。頭一點是咱讀緊啊，咱就 obey God's word，OK？ 你看啊，點就係講啥吧？耶和華恩阿伯蘭顯現講，我要將自己對屬乎你嘅後裔。阿伯蘭就點呀？創啥？為伊恩伊顯現嘅耶和華做了一座壇，所以 he built an altar。了伊個行，個對遐伊個行，嗰度阿伯離東邊嘅山，伊則起一個張邊，伊點遐個為耶和華做了一座壇，叫個耶和華嘅名。所以你看到講阿伯講，無論伊去到倒落所在個，伊咧敬拜上帝，因為往買個因往買也無教會啦，也無聖殿啦，所以伊家己創 altar， 伊家己創壇，伊哋下咧敬拜上帝。所以你看到伊敬虔嘅心。所以個你看 obey God's command， 可能就係個對吧？啲下面家還是也最人哋家一個超過 Who killed Goliath？ 這件事怎問？哦，伊是哥弟那點，羅比沙啲，啲不是 VID。你看啲個囡仔講啥 ？Who killed Goliath？COVID，dapat啲不是 David。我跟你講啦，就是你若無咧讀聖經個好，咱就是切答馬叻啦。其實是 David 大別拍死哥利亞，對吧？所以我問講個好。你要怎順攤上帝嘅命令？你若唔知影上帝嘅話語呢？所以咱讀緊啊，可能我等你看我嘅聖經啊，這個是我嘅英漢嘅聖經。兩種上帝要叫咱創嘅物件，兩種嘅命令是記載喺聖經咯。所以咱就去讀，因為你若無讀，你就唔知影上帝嘅命令是什麼。所以我要鼓勵咱大家人，從咱開始一個2022年，咱特別讀聖經。你講偌無用，還是你偌野線，有時陣咱嘅野線，個有時陣咱變單。但是我問講，咱就有一個心愛講，個較捌上帝，因為上帝呢，咱若祈禱，咱是向上帝講話。上帝要怎樣叫你講話？上帝是正着聖經叫咱講話。然後呢，你講我目睭也袂看到咯。你若有法度有 iPad 創較大啲也好。還是你講我用聽 audio 阿妹 Bible， 菲律賓聖經是嗱 EBSOP 個印出阿妹 Bible， 你有法度 download， 你有法度叫咱嘅 Juliet 之家人個，假使講是也係得個，但是伊家你怎樣can download，怎樣去聽，所以你會做用聽嘅。還是你講我要今年內面個愛讀幾個聖經讀咗哇哦，還是你講個無解啊，那幾個聖經讀咗，安尼嗱人第2年。還是第3年內面，規個聖經讀咗了，還是會做，好。還是你講我愛較濟聽上帝嘅教示，就是咱聽講道 ，OK？ 對吧？咱嘅邊遐有咧教咱白山地，伊會教你一個 link， 這個 link 是叫做 field trial sermon， 就是講別的教會嘅講道啦，無論是啲你愛講聽國語嘅咯，聽閩南話，聽英文，聽大家樂，別的國家嘅，別的講完嘅，伊攏總別的教會也是落去，好。你我當聽較濟上帝話語，咱則去。唔但係啲聽無路用，因為你若也夠聽上帝話語，你變做也大頭。但是你若無要畫出來，無路用，你嘅大頭所以身軀無 balance，OK， 你袂平衡，咱就知影就去行出來，好。了個也好，我頭頭入班，你若讀聖經冊，咱讀埋咧默念聖經冊，可能頂日我看到講Juliet之咧學咯，咱嘅做位遐，伊默念幾年嘅聖經冊，哇！你幾路嘅也是安尼從 very good， 所以咱就將上帝嘅話語默念嘅好處呢是咱會更加捌上帝。有時陣咱也艱苦心嘅時陣，咱咧行嘅時陣，聖靈會用在上帝話語向咱講話。了有時陣你朋友有問題，你有法當將上帝話語送等伊，推伊祈禱。個更好是啥物啊？伊有法當避免咱有
痴呆症，可是你直直用你的头壳，吼，所以咱就继续读上帝话语，继续默念了咧，就活出来。哦，咁要等恁一家散步啦。你讲头一个 command 其中一个是，咱就信耶稣啦。其实这个是一个命令，但是这个命令有 benefit， 就是讲你得到益处。你若相信主耶稣，伊讲啥？我会等你影响，你活伫这个世界，我会赦免你一切罪。啊，你若拄着问题，我有权调你治理。调一日大咱来要离开世间，咱会去到天堂。迄个上帝应允啊！吼，伊一个是一个应允，一个也是一个命令。所以我往往讲，你若讲，我这我要拜，我也好咧拜别的神呢。哈喽，那人啊，我跟恁讲简单，阮的见证，阮家庭的见证。其实阮的家庭个好啊，阮爸爸妈妈应该在阵伫正个啊，阮的家庭毋是信主的家庭。我是15岁，我伫阮兜我头一个信主，就是林玉坤的查某马士子迄阵也我伫中正中正咧教册个，我是读中正，我毋捌读基督教的学堂，我刷三间学堂咯，头一个是读上一我 U1 是读上一大波一册二册我是阮刷去杰顺师弟教过，我才读二德医家。了我再阮爸爸妈妈再教我刷去中正了啦 ，OK， 可是阮要刷嚟嘛尼啦，咯，所以我直直刷学堂啦 ，OK， 因阮咧标，可是我也无乖，逐摆去读出去，我直直刷学堂。但是我感谢主，我上帝教我刷去中正啦，因为点中正，我读中二的时阵个好。我才捌着马士子，我这马士子才做我去青年福音社啦。你怎个什么是青年福音社？我都捌听着基督教，我嘛毋捌听着。但是我哋去咧个，但是我也做问题啦。我就讲检啥事，别伊咧讲检啥事，这个耶稣检真正检真正啦，只那伊我人救我呢我也做问题，所以我会去问，我会看圣经了但是这一日到我也无试歹，也不要紧啊，也无败害。我试先歹，我若无买，我则个提出，我就免个去咯，也袂比你管啊man。但在我试歹了个，我则真正明白到主耶稣，我心内会空虚，伊像是满足。God feel the emptiness in my heart。我活咧变做有目标，所以你落尾我讲，我像是要信耶稣咯。OK， 我无要个拜偶像。但當然你講爸爸媽媽受氣咯，因為阮兜也是有偶像，阮也是為了去上邊阮有去天主教堂，阮也是去佛教聖殿，安尼睇阮有咧去佛再個阮是 Buddhist Catholic 啊，當然阮爸爸媽媽無歡喜啦，所以就講你袂做個去福音社咯，袂做個去教會，我聖經。去唱起個就是也好種可能 communist 嘅 on my 個種我較把上帝呢，就是我 on my 無 internet on my 無 computer 吧，一叫八個呢，我就是聽 DZAS 702 OK 就是遠東廣播電台，了佢哋有送咱一個小小間嘅聖經，我就是企喺我一地去廁所偷讀，就是安尼。但是你知影個我相信上帝是。有影的上帝，上帝改變了我，落尾我帶阮兩個小弟信主，來阮爸爸媽媽也是信主，所以阮兜無人咧拜偶像咯，所以阮攏總真正會明白到主耶穌。你看到講上帝怎改變阮的家庭，大家較相聽無 perfect， 就是講無完全，嘛是冤家，有時陣有摩擦會有問題，但是講我比我媽相是好也濟，所以我要挑戰，反正我未信主耶穌，我挑戰你。去信主耶穌，是你講我就信耶穌咯未必你講我但是我有一個罪，我好濟陣咧創，我唔知你嘅罪是啥物有一家人有可能到濟陣也愛三色話，也愛講別人嘅歹話，有一家人有可能伊會偷推，我唔知影咯個，但是你是你講會偷啉酒、點薰、跋筊。你都家己贏過，你講上帝，你幫襯我愛贏過一個手機，是我也搞錯話嘛是都贏過，是我也變單總之嘛是都贏過，是你講聖經叫咱就推別人祈禱，要推別人祈禱無 ？OK， 個什麼吧？你講去關心別人，聖經逐擺講咱就 love one another 相聽，彼此相聽，其中一個是什麼？打電話關心別人。是你話講將人來參加 Evergreen，咱 Evergreen 咱逐禮拜有一個 Zoom，拜三是
evergreen 拜四就是姊妹团契，你我通做人来参加，好，是你讲，圣经讲，咱就下边别人，下边咱的特例，你才想到，我也记一个人呢，我无要下边伊，你若讲你无要下边伊，你就是无要听，你无要顺服上帝的命令，迄个是犯罪啊！所以你求上帝，上帝也艰苦，一个人也歹哦，干那，你去投上帝啦。但是你求上帝，上帝啊，求出你帮助我。你将我下边我隆重的罪帮助我，将我下边一个人，上帝会帮助你。好，个刷落去。你讲 start 大定，把你别了定把奉献，定把得奉献。什么是奉献啊？其實個咱這陣是先，若個看你要捐偌錢去教會，無講就1/10啦，譬如第一號生是1/10嘛，就是講 10%。你講我都退休咯，我哪有10% 當奉獻啊？你想白個，我相信咱大家人嘛有 savings，是你會驚你若等你錢，你我當撥擔保 ，OK， 你才去奉獻。奉獻去幫贊教會去幫了教會，你將這個條錢來去幫贊別人。可能 MGC 今年嘅新春奉獻 New Year's Thanksgiving 隆重嘅錢若捐出來，因要起來什麼叫做一個，可能叫做church responsibility fund something like that or calamity fund， 就是下擺要救濟啦，要幫贊人。但係下擺個咱菲律賓有出問題個。咱已經有一條錢，當趕緊撥出去，唔是講咱我念錢要救款，咱就隨時撥出去咯，嗬。所以你講我就開始奉獻咯，是你咧奉獻咯，未必上帝感動你，你愛加奉獻無？點解所想擺？是你講，哎呀，我這陣聽到也多人咧好，我來去幫襯伊，我還叫菜，是我推伊祈禱，是我去加藥等伊哦，咱農村在咱有法通做到，咱做到，嗬。第二。我只能有2點人，頭一項若是講到叫咱就順聽上帝嘅命令，咱就佇遐順服。第二點是到可能就掠掉上帝嘅應允啦，因為頭頭我讀嘅應允嗰時，喺創世記12章 Genesis 12，但是你知影上帝，你知影講你捌講講啥？伯點我會將你嘅野做小誒，你嘅名會也大，但是你知影15年了，個伊完全無半個囝啦。一個囝都無啦，查某也無啦。當然伊嘛是咧掛伊咯，伊後尾你知伊是幾歲無？上帝叫伊講話，即15歲，上帝好跳伊是即15歲了啦。但是伊這陣是99歲，哇哦！15年了，你把也看可你把你聽好咯。別人啲你祈禱，我15年無伊祈禱，我相信伊看出啲那個伊16歲看出，伊經祈禱這麼久了啦，也個無敢啦。上帝你就應允啦，可能你袂咧突破我，所以開始咧掛伊。但是你看上帝在就我講伯廉，你唔通驚，我是你嘅盾牌，我的確會大大祝福你。Genesis 51, do not be afraid, Abram. I am your shield, your very great reward. 所以我跟你講，上帝知影咱是人，有時陣咧常是會掛伊啦，但是伊甲人講啥？三當伊應允伯廉，你看到底下最聖經則三當伊就甲人講，真誒大，你唔免驚啦，家電子你唔免驚啦，咪子你唔免驚，甲咱每一個人講，所以你若咧讀聖經，嗰啲我當將這個伯廉嘅名吞走，你將你嘅名刻入去，真誒大，你唔免驚，我是你嘅盾牌，所以是你讀，我是真誒嘅盾牌，我的確要大大祝福真誒，安尼你若咧讀。就是講你就將在掠掉 ，OK。雖然咱知影講這個應允是上帝特別同伯廉限，但是有遐濟聖經則有講到唔免驚，咱在有通正式掠掉。你看我肯定有咧打 Genesis 12:1-4會講啥？我的確要等你成做什麼大國，我的確要祝福予你，要叫你名真變做大，對象會滿足，攏要因你得着福。但是嘅15年了也好無辦。所以你上帝家在跟伊講，伊即上帝家在講啥？我無要講大家嘅聖經則講，我只能跟恁explain 啦。伊講有你會生家己會驚，你家己會驚是對你嘅身軀會出來。哇哦！伊個上帝應允，伊講你去看天頂嘅星，你會曉會這麼做。哇哦！你知影伯廉創啥無？伊相信啊！
创世纪15章第6节讲啥 ？Abram believed the Lord and he was declared righteous。上帝无阿伯念相信上帝，上帝称伊做义。我跟你讲，迄个也都系信心啦。你单得要100岁了啦，你无半会惊啦。但不上帝才跟你讲，下摆你会惊，会亲像做亲见你做，嘛你袂相信。你就问我，我讲 ，Lord， 啥事吧？可能无影那好，我比怎生真做假？哦，我特别去，可能要死去了啊！哦，但是伊相信啊，所以我问讲过 ，God is the God of the impossible。咱的上帝是，你就去讲，伊法通将无变做有的上帝。虽然个我跟你讲，阿伯在判死的时阵，伊无看到，伊无看到讲伊退到也都系对，伊无看到讲伊会叫会亲像亲见你做，但是因为伊相信上帝个无因为阿伯在判死咯，个变个 fulfill 个 promise， 上帝阮在惊伊的心力，伊永远的伊创出来。你知现在有偌济，自己是 update 啦，我去查。现在有 15.2 million Jews 全世界，你都会记得，第二卖拍戰有6趟的 Jews 去拍死啦。但是這陣個有關啊，有 15.2 million Jews all over the world， and 你都會記得講，也做 Jews 也是也有錢，也出名，也搞上帝恩待。然後以色列，伊變做在一個國第1978年。我跟你講，迄個是一個戦略，無一個國家當人別去過，則個再變做一個國家啦。只係以色列，干啊？因為迄個是上帝永遠阿別特判。No country in the whole world was obliterated, okay, ravaged, and then became a country again. Only Israel. That is already a miracle, and that is already a sign that Jesus will be coming soon. Okay, so 迄個是一個sign 啊，耶穌特別來時陣，咱唔知影，伫咱嘅一個。generation 吧，還是咱的一代嘛，還是下一代會來，pero 你若問我，還是特別來了啦。然後呢，你若看馬太福音第1章，我可能你講，呀，那讀這個馬太福音第1章也最妙，咁啊，就寫也重要，因為伊就證明講耶穌是阿伯特潘嘅後裔啦。所以你若看馬太福音，佢伊帶來個 trace 到阿伯特潘，伊個是伊嘅祖宗。然後耶穌講啥？凡信我嘅人，我一定永生。所以個可能咱唔是猶太人啦，但是因為可能親像阿伯特潘，咱信耶穌，咱也是得到祝福。所以上帝講啥？阿伯特潘講，請到你萬族會得到祝福。咱現在嚟看到全世界嘅基督徒，因為咱有信耶穌，無論你是什麼，你是咱南美國人，你是非洲人，或者你係相信，你得到這個福氣。所以呢，咱呢，我跟你講過，咱是人啦。這個 pandemic 你會掛意，有時陣你會掛意，你會驚你會順啊，你家己掛意，你家己身體，還是你也可以等，你去檢查，可能你若問阮這陣對吧？也做人你問，我無人答，你可是我無出來吧？Hans 對吧？迄陣差不多頂一個，要緊急一個月咯，也問題白多聽啊，伊幫曬有幫有血，所以呢，就去就去 urinalysis 啦，就去檢血啦，落尾個 CT scan 啊，但是無足個無緊啊，但是都有咧聽啊，即有幫血啊，所以醫生則叫伊去 colonoscopy， 頂禮拜有去衝了，頂拜sorry 拜2拜啦 January 4，但是到這陣就未出來吧？伊actually講4、5日會出來啦，經過一禮拜未出來，因為可能也濟人唔好個，但是你若問佢，阮會困得嘛白暗誒。當然有淡薄會掛意，但是唔是一大掛意，就是每一擺掛意就是你幾多咯。你掛意無路用，所以你若問我，我唔是也夠掛意啦，就是講 resource 了，咱則個想看就創啥，那啥是有嚴重有物件，咱則個去面對，那無物件感謝主，就是安尼咯。所以當你聽下時陣，咱就有一個信心啦。但是若無好，你講咱家己去驚死，還是你講係啦，我咧傻傻，係啊，我咧掃，我咧後聽。下個 COVID 都你就去驗，這種驗也久未出來吧？你若直直驚，即未可能，你地講啦，會直直加落去嘛？你唔對路唔好，所以我跟你講，就是你祈禱咯。當然哦，你若開始咧安尼雙風掃咯，你少少你都家己你咧幫咧 isolate 咯。你當做你有 COVID， 雖然你也唔知影吧，你 test 未出來吧，把它較未去傳染着別人。
result 出来就個講咯，病毒開始食藥咯恁。啊是你講，哎呀，我這陣有毒瘤啊，啊是我這陣中風，但是咱有法當贏嘅，你看一個聖經節啊，希伯來書11章第1節，英文意思講 faith is the confidence in what we hope for and the assurance of what we do not see。所以信心就是講你有一個肯定，就是講你希望嘅會發生。了你知影講，雖然你無看到，你知影講上帝會行出來。我等恁看一個英漢嘅聖經節啊，哈門亞利比書19章11節到13節，伊安尼講，所以是也最不啦。但我看恁讀幾落嘅人，又話講，我知影我向恁所懷嘅意念是屬平安嘅意念，是在講在嘅意念，要叫恁末後有指望，恁要呼求我，我祈禱，我就應允恁。恁要祈求我，那專心祈求我，就的確會看見。For I know the plans I have for you, declares the Lord, plans to prosper you and not to harm you, and plans to give you a bright hope and a future. Then you will call upon me and find me when you seek me with all your heart. So 我問講，dito tak maigit, 上帝對咱嘅意念是好嘅，雖然咱做基督徒無講啊，我基督徒我在是袂着着 COVID， 無安尼代志。我跟你講，咱偌做基督徒着咯，對吧？但是雖然咱着，上帝叫咱同在，上帝幫咱咱，上帝當咱出人意外嘅平安。迄個是咱有法通掠掉嘅啦。OK， 我刷落去。伊講啥？英文伊講 Have I not commanded you? Be strong and courageous. Do not be afraid. Do not be discouraged, for the Lord your God will be with you wherever you go. 我講無歡呼din嘛？你著干那剛強壯大，唔通驚 ，OK？ 也唔通驚慌，因為你無論去倒落，耶和華你嘅上帝的確叫你同在。約書亞記第1章第9，所以你唔驚啦。無論你咧驚啥，咱創啥？祈禱。了等對記得講，咱都干那剛強壯大。上帝，你等我有膽來面對這個問題，來面對這個 Omicron virus， 來面對新的一年，因為上帝你袂放棄我，呢個是上帝應允。落尾一個聖經記載，我愛送同大家人是以賽亞書第43章第16、18到99個，伊講啥？我讀英文啫。This is what the Lord says: Forget the former things. Do not dwell on the past. See, I am doing a new thing. Now it springs up. Do you not perceive it? I am making a way in the desert and streams in the wasteland. 耶和華安尼講，恁唔通嗰啲啲紀念從前嘅代志，也唔通啲啲少年喺古早時嘅代志，看我要行一個新嘅新事，新嘅代志。今仔日今要發現，恁講唔知影嗎？我的確啲到啊，曠野開道路。啲沙漠開江河，就是講過上帝啲曠野，你知影曠野是無水啊，也熱對吧 ？desert 啊，但是上帝講啥，我會為你開一條路。了我點樣誒什麼啊？啲沙漠開江河啊，你話有一個冊 devotional 是 streams in the desert 對吧？也水啊，就是你看到講上帝個有法通啲無可能嘅當中行善力啦。所以咱我問講，咱開始新嘅一年，咱問嗰啲想過去懷怨嘆啦，懷無歡喜嘅代志，懷人對你無好嘅代志，咱就是下面因咯。OK， 咱今年開始新嘅一年，咱靠着上帝，咱為上帝創國較濟工作。你問想講我老了無？恁老有老嘅好處，敢若恁較濟智慧，恁也較濟物件我通分享等較少年嘅一代。啊是你我通鼓勵你，我叫你邊下嘅人去關心因，因啲厝內嘛是貴啊。艱苦啊咯，嘛是也節目，所以恁加上，未你講啊，我逐日要卡一個電話等一個人，你話能關係不啦？叫伊講了，叫推伊幾多，好？所以呢，佇無確定中，咱就先靠上帝。頭一點，咱都可能順聽上帝命令；第二，咱就掠條上帝嘅應允啊！來，我來推大家人祈禱，聽阮嘅天父，阮多謝你，因為你當阮新嘅一年，新嘅開始，新嘅盼望。雖然講這個 Omicron virus 實是影響到差不多菲律賓60%嘅人已經得了，但是我有關要感謝你，因為這個 Omicron 嘅 virus 唔是真係強，
就是讲，阮较做无欠用点医官，阮为着一个来感恩。有一家科学家咧讲，有可能为着这个，目下下摆这个瘟疫就是变做唔是瘟疫咯。所以阮唔知影是唔是你要用这个 Omicron， 等这个瘟疫完全会无去咯。但是阮继续听候，求主你帮助阮，亲像我当阿伯特潘，阮知影的命令，阮都去行出来。虽然有时阵阮会惊，因为阮知影你要讲阮引出去倒落，但是阮知影讲你要当阮的是好的意念，所以求主你帮助阮。相信我当会晓抓掉你的话语，逐日拨出时间，逐日话语，将你的话语放伫心内，了唔但那放咧，也是都活出来。当阮边头的人看到讲，阮心主相信有改变，有更较有听心，更较怜悯人的心。了，阮现在也是推着讲菲律宾，伫阮在Visayas Mindanao 咯，迄阵着一个台风Odette，上帝因这阵到这阵也过咧开始起因的厝咯，求主你帮衬。阮怀捐的钱，怀摕去的帮衬，无论是华福还是别的机构，相信我通赞助帮助助人，也是望讲，假着安尼。更较侪人我通明白到啲，所以阮将Evergreen 上请每一个会友，每一个咧参加的人，喺你哋手中，上帝，你知影，互阮也侪人有唔好，求主你家己成立手医治，也是继续求主保守阮每一个人，保守阮调阮家庭的人，求主祝福阮每一位，我安尼祈祷靠耶稣名，阿门。